cine știe, iubito cât de mult te caut eu. Strig la soare să-mi șoptească, unde ești sufletul meu? Am să strig fără cuvinte numele tău cunoscut, ca să știe lumea toată cât de îndrăgostit eu sunt. Tu sei la mia donna, oh Madonna, tu sei nel mio cuore, oh amore, sarai per sempre mia, oh Maria, te amo donna mia, Maria, Maria, tu sei la mia donna, oh Madonna, tu sei nel mio cuore, oh amore, sarai per sempre mia, oh Maria, te amo donna mia, Maria, amor, te amo donna mia, Maria, amor. 嗨，大家好！今天很高兴要为大家推荐一首舞曲，它的曲名叫做《Maria》。但是这首舞曲它几乎没有前奏。那为了让大家起舞方便，所以特别剪了2个八拍当做前奏。那它的琴舞是4个八拍，本舞分成 A、B、C 3段。A 段跟 B 段都是2个八拍 ，C 段只有1个八拍。但是这3段都要转4个方位哦。好，它的舞序是前舞之后加 AB 加 AC 加 BA， 然后再加结尾。结尾跳的是我们 B 段的第1小节。现在，首先我们先来做前舞的舞步示范分解。前舞第1小节，右脚前踏并，侧踏点，1、2、3、4。左脚侧点回点，重复2次，5、6、7、8。第2小节重复第1小节动作，改成左脚退走，2、2、3、4、5、6、7、8。第3小节右脚排走交叉2步，3、2、3、4。右脚前扭约，右后转180度，点脚尖，5、6、7、8，停拍。第4小节重复第3小节动作，点脚尖，改成下重心，4、2、3、4、5、6、7、8，停拍。这个就是我们的前舞。那接下来我们要做的是本舞的舞步示范，先做 A 段。A 段左脚前踏，右脚侧点回重心，做踏点踏，1加2，右脚重复3加4，左脚向右斜前做踢踏踏，5加6，左转90度做踏点踏，7加8。第2小节，右脚要做左侧2个垫步，1加2加，再交叉1步3。左脚侧点4，换左脚向右侧做2个垫步，5加6加，左脚再交叉1步7，右脚右后转180度8。好，这个就是 A 段。那我们 A 段先做1次串联，5、6、7、8，1加2，3加4，5加6，7加8。2加2加3、4、5加6加7、8，1加2，3加4、5加6，7加8，2加2加3、4、5加6加7、8，1加2，3加4、5加6，7加8，2加2加3、4、5加6加7、8，1加2，3加4、5加6。7加8，2加2加3、4、5加6加7、8。好，这个就是 A 段。那接下来我们要做的是 B 段，B 段也是2个八拍。B 段第1小节，左脚向左斜前做锁步，然后右脚要收点，1、2、3、4，右脚重复5、6、7、8。左脚
脚做前交叉、退踏、后踏、侧踏，2、2、3。右脚重复，但是要做抬脚，4、5、6。右转90度，右脚踏，左脚后勾，7、8。这个是我们的 V 段。V 段一样要转4个方位，所以我们先做串联，5、6、7、8，1、2、3、4、5、6、7、8，2、2、3、4、5、6、7、8，3、2、3、4、5、6、7、8，4、2、3、4、5、6、7、8，1、2、3、4、5、6、7、8，2、2、3、4、5、6、7、8，1、2、3、4、5、6、7、8，2、2、3、4、5、6、7、8。好，这个就是 B 段的串联。那最后我们要介绍的是 C 段，C 段只有一个8拍。C 段左脚开始，抬走交叉2步，1、2、3、4。左脚前纽约，左转90度，后点，5、6、7、8，停拍。这是 C 段。那 C 段一样要转4个方位，我们先串联一次。5、6、7、8，1、2、3、4、5、6、7、8，2、2、3、4、5、6、7、8，3、2、3、4、5、6、7、8，4、2、3、4、5、6、7、8。好，以上就是我们所有的本舞步示范，还有前舞。那接下来我们要把所有的舞步做串联哦。虽然有一点辛苦，我们还是一起加油喽！5、6、7、8，1、2、3、4、5、6、7、8，2、2、3、4、5、6、7、8，3、2、3、4、5、6、7、8，4、2、3、4、5、6，接 A，1、2、3、4、5、6、7、8，2、2、3、4、5、6、7、8，1、2、3、4、5、6、7、8，2、2、3、4、5、6、7、8，1、2、3、4、5、6、7、8，2、2、3、4、5、6、7、8，1、2、3、4、5、6、7、8，2、2、3、4、5、6，接 B，1、2、3、4、5、6、7、8，2、2、3、4、5、6、7、8，1、2、3、4、5、6、7、8，2、2、3、4、5、6、7、8，1、2、3、4、5、6、7、8，2、2、3、4、5、6、7、8，1、2、3、4、5、6、7、8，2、2、3、4、5、6，接 A，1、2、3、4、5、6、7、8，2、2、3、4、5、6、7、8，1、2、3、4、5、6、7、8，2、2、3、4、5、6、7、8，1、2、3、4、5、6、7、8，2、2、3、4、5、6、7、8，1、2、3、4、5、6、7、8，2、2、3、4、5、6，接 C，1、2、3、4、5、6、7、8，2、2、3、4、5、6、7、8，3、2、3、4、5、6、7、8，4、2、3、4、5、6，接 B，1、2、3、4、5、6、7、8，2、2、3、4、5、6、7、8，3、2、3、4、5、6、7、8，4、2、3、4、5、6、7、8，1、2、3、4、5、6、7、8，2、2、3、4、5、6、7、8，1、2、3、4、5、6、7、8，2、2、3、4、5、6，接 A，1、2、3、4、5、6、7、8，2、2、3、4、5、6、7、8，1、2、3、
速度有点快，所以可能要请学员们先把分解练熟，再来搭音乐。那这一首是一首非常好听的音乐哦，希望你们会喜欢。